爱情都是两边的疑惑开始的。他们是在西门町哦，我见一次打一次。那你到底为什么会来西门町？西门町很好哦。陪我唱歌啦，哦。还是你也去找天师算一下，算我们会不会在一起？我的爷嘞，连女都连鸡嘞。那你女朋友会陪你看星星吗？啊，你找我就在问这个。那你带来店里面给我看看啊。纯哥是真的没有亲人吗？有亲人，死光了。跟我在一起，我会把你害死。就算会，我也没关系啊。玉秀跟你一样，就是搞不懂为什么你会喜欢我，为什么会讨厌你，为什么会喜欢那个人。下次我一定搞定，让纯哥爱上你。你有真的爱过吗？我不想再痛一次。一旦找到了真爱呢？什么都不怕了。不怕。你要我就不怕。我是的哥，幸好你走了12年，我们才会遇见。天师啊，天上哪颗星是管减肥的？有啊，天童啊。哎，念一个口诀给他听。紫薇逆去天机，隔一太阳舞曲，天同控二连针，天府顺行太阴贪狼巨门，天上天凉七煞控三破军。听到了吗？懂吗？